大家好，我是小静。黑豆含有大量的花青素，有非常好的抗氧化的作用。常吃黑豆可以减少皱纹，延缓衰老。枸杞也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见的滋补品。今天就用黑豆和枸杞来分享一道养颜食品。学会这种吃法，整个人都精神，显年轻。首先准备20克黑豆放入盆中，再准备20克黑米，先加入清水把黑豆黑米清洗干净。黑米的营养价值比普通的白米要高出6到8倍，黑米也是一种药食同源的食物。清洗干净之后，加入清水把黑豆黑米浸泡半个小时。接着再准备20克花生，加入清水把花生浸泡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之后，黑豆黑米就浸泡好了。黑豆黑米中含有大量的花青素，花青素溶于水会把水染成紫色，这是非常正常的现象。把黑豆黑米用滤网过滤出来，半个小时之后，花生也就浸泡好了。花生含有丰富的钙质和卵磷脂，营养价值非常的高。浸泡好的花生把它也过滤出来。接着准备10克枸杞，再准备4颗红枣，先加入一勺面粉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把枸杞红枣抓洗一下。面粉有很强的吸附性，可以吸附枸杞红枣表层的灰尘。抓洗好了，再换清水把它彻底的清洗干净。枸杞一般用40到50克就可以了，用多了也容易上火。清洗干净之后，再把枸杞红枣过滤出来，接着再把红枣核去掉。俗话说，日食三枣，长生不老。红枣作为非常平常的食材，它的作用常常被我们忽略。接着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豆浆机中，加入约600毫升的纯净水，水的量根据自己的喜好来定。盖上盖子，按豆浆键打上半个小时就可以了。半个小时之后，黑豆枸杞豆浆就做好了。一股浓浓的豆子花生的香味，特别的香浓。这个豆浆不用加糖，由于加入了红枣，喝起来还有一丝甘甜。经常熬夜、精神不振的朋友可以经常喝这道黑豆枸杞豆浆，养颜、抗衰老、恢复元气、活力一整天。好的身体是慢慢的调养出来的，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一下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